精准还可以。我一天一个时间只等一件事。Hello， 大家好，我是何景欣。不好意思，一开场就荼毒了你们的耳朵。我最近在学一样新的乐器，就是大提琴。然后我现在才学了一个多星期，就开始斗胆拍视频了。其实我从小就挺想学提琴的，一直就很喜欢。但是小时候想学小提琴没有学成，所以现在就也算是圆了一个梦吧。然后我学大提琴的初衷其实是想要在以后自己的专辑里面给自己录大提琴。然后还有因为我现在在学作曲嘛，我就想着多学一样乐器的话可能对作曲也会有所帮助。其实我之前是弹吉他还有弹钢琴的嘛，所以可能会有一点点左手摁弦的基础。但很多人都说弦乐很难，而且对于成人来说学弦乐就更难，所以我就很想把我这个学大提琴的记录还有历程拍下来一系列的视频。然后到时候就一个是为了我自己也可以从视频里面看到自己的一些不足嘛，就比如说我之前拍了一下，但真的很有用，这一招很有用，我就真的发现有平时很多自己在这个角度看不到的一些手法啊什么或者姿势的错误啊，但是拍成视频之后就可以一目了然。然后另外也是想让自己还有大家可以见证我的成长吧，就是从入门到放弃啊，不是从入门到一直坚持下去。然后所以如果我就是学到一段程度之后可以成功的话，也希望我的经历可以对大家会有一些激励的作用吧。因为很多人想要学一样乐器，但是就觉得自己可能年龄大了就一直不敢去学。然后其实我觉得就是跟年龄没有什么关系吧，应该是跟热爱还有决心有关系吧。哎，虽然我现在才学了一节课就说这些好像不太好。好，然后第一节课其实学的东西都是一些比较基础的，比如说一开始听到的那个 C 大调的音阶，然后还有所有人拿到一样新乐器都会去弹的一首歌《小星星》。然后我发现我拿弓的这个姿势就经常会歪。先来一下空弦好了。小星星。发现大提琴跟吉他比起来弦真的是粗很多，所以摁起来手特别特别痛。看我现在长的茧子可以看得清吗？哎，然后我这里有一半是吉他长的，一半是大提琴长的茧子。然后大提琴的这个会痛很多，而且跨度也会更大一点。不过我这把琴好像弦距有一点点偏高，可能过一段时间之后找师傅调一下会好一点点。然后大提琴真的是因为它没有像吉他那样子有品嘛，所以有时候一个音滑过去就会
低一点点或者高一点点就会很难听。哎，希望我到时候以后会越来越准吧。然后还练了一个爬音，爬音也是我很头疼的。位置相差一点点都会感觉音会差别有很大，又好像低了一点。手指要有很大的力气才可以，我用小指摁的时候就一拉会整个弦的震动啊，把我整个手指就是一直麻麻麻麻麻麻到手掌这里来，好夸张啊。然后我现在是只学了我现在学了两节课，一个多星期，但是第二节课的内容还没敢拉给大家听，虽然第一节的也没有拉得很好了。之后这个视频应该会一直做下去，就看我学到什么时候可以学到给自己的专辑录音了。然后可能会每周或者每两周会录一个。如果大家有对我的这个视频有什么想法的话，或者有大神看到我有哪些不足想给我指点的话，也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